北京最新的古埃及展都展出了哪些文物，有什么看点？看完这个视频就全清楚了。我事先说好，这次展览真有木乃伊，而且有好几个，所以爱看的朋友别错过，害怕的朋友别过来。本次的同行人是老朋友南希，我们在1个月之前就已经盯上这次古埃及展了。大家好，我是徐工。大家好，我是南希。目前我们在这个地儿是北京798的遇见博物馆啊。今天有一个埃及展，一会儿我们来好好的逛一逛这儿。老规矩，先说交通。本次展览的位置在北京798街区，导航输入遇见博物馆就好。坐地铁的话，横竖得走1公里多，就没有太近的地铁站。展览的开放时间是10点开始，千万别来太早。票价说是98元，实际上我是68元买的。下单小程序也叫遇见博物馆，参观前强制要求存包，这个是免费的。附近有违禁物品列表，注意别带进去。现在我们走进序厅，墙上的知识展牌是按照时间顺序简单介绍了古埃及的历史，这些随便看看就好。下面我们进入第1单元，祭品与仪式中的丧葬仪式。这也是我第一次如此近距离的观看木乃伊裹布。其中一块的主题是净化逝者，越过几块方尖碑就能看到死神阿努比斯扶着逝者，另一个人在泼水清洗中。另一块木乃伊裹布的主题则是太阳船，也就是太阳神拉所用的船。在实际的葬礼中，则要用船只装载着木乃伊来跨越生死之界尼罗河。说到太阳神，我突然想起来，当年魔兽世界大灾变的5人本里，起源大厅 BOSS 拉夏的设计原型就是古埃及的太阳神拉，这 BOSS 的力量也是太阳之力。如果对比一下，能发现两者的外形风格也是大差不差的。其实暴雪这帮糟老头子坏得很，经常用其他民族的主神当反派，以后我们还会遇到。现在我们看看其他文物，在古埃及的墓葬中出土了很多棋子儿，这是古埃及人生前玩的棋类游戏，名字音译为塞尼特，意译为通过，因为他们觉得人在通往来世的时候会遇到一些坎坷，这个名为通过的棋或可提供助力。附近还有个贡品桌的浮雕，上面雕刻着各种贡品，这是一份不朽的供奉。同样的，贡品单也被做成了浮雕，埋葬之后也是千年不朽。然后是一组眼影罐和眼装笔，古埃及人是讲究涂眼影的，生者亡者男人女人都爱涂这东西。将来看到第2单元，你还会发现古埃及人不只讲究这些，还很重视防晒，他们这个理念实在是太超前了。下面进入下个小篇章，永恒的仪式。附近石头柱子上刻着很多象形图案，其实是古埃及的文字，这个就得让真正的专家解读了，我是读不来。展厅内的文物都被摆在金字塔形的玻璃罩子里。在新石器时代，古埃及人和我们不约而同地做出了陶器，但也有不同点，比如他们的螺旋花纹在我们这边就不常见，它究竟代表什么，迄今尚无定论。红陶罐倒是和我们有不谋而合之处。此外，他们还有这样的带手柄水罐，这么点的小口真的好用吗？此外还有方解石材质的大型罐，方解石是碳酸钙的形态之一，在新石器时代很少有人直接拿它做罐子。现在我们看下一组文物，看这个3000多年前的微型小麦篮，它下边的芦苇纤维为什么又新又完好？反正展牌没说。附近有2个石头碗，大碗看着能用，这小碗能干什么？估计是用来当气氛组的。还有一个白色方解石碗，这在当时是很珍贵的，只有富贵人才能用得起。附近还有用滑石做成的鱼形软膏容器，里边装的软膏就是给死者留着吃的。再看后边的2件调色板，其造型也有鱼鸟之类的动物造型，但轮廓就比较抽象了。后一件重要文物是拉美西斯4世的王家铭文浮雕。根据资料记载，这位拉美西斯4世当了30-40年的王子，熬死了4位兄长才当上的法老，和清朝那位45年的皇阿哥异曲同工。下一件文物叫做有一对夫妇和贡品桌的石碑，左边刻的是一对夫妇，右边贡品桌上是面包、葡萄和大葱。看来西宫娘娘剥大葱这事儿可能是合理的。重点看他们头顶的这对眼睛，它被展牌称作拉之眼。我们先别记这个名字，而是记住符号的形状，后面会重逢。后面的2个黑边容器，我一看它们总想起陕西耀州窑来，这个黑边有点异曲同工啊。看来人类的审美总是有不谋而合之处。下一件是带祭品和祈愿文字的木乃伊盒，文字意义为愿强大的赫里奥波利斯之魂提供大量的面包、啤酒、家禽和牛，而展牌上说的赫里奥波利斯之魂则推断为赫里奥波利斯这座城中所信仰的酒神。此处资料出自《埃及神话》一书，作者为伦敦埃及探索协会的加里肖教授。此外，附近还有文创雕刻机，另外还有互动小游戏。他把古埃及的地图和神庙的位置做了个对应，伸手可以互
互动反转，这些大家自己体验就好，不细说。看完这些，我们来到下一个互动房间。如果你站在固定的地点做动作，屏幕上的诸神也会跟着你一起做动作，这就是互动。但是太快的动作不行，我做了几个铁山靠，它就跟不上。现在我们继续往后看，下个房间展示了古埃及的4个神圣护符。在古埃及的文物中，这些符号会经常出现，但是问题在于眼前的瓦杰特之眼，也就是荷鲁斯之眼，它和前面出现的拉之眼为什么是一毛一样的？查了资料后发现，有一个说法是荷鲁斯的一只眼睛代表太阳，是他姥爷太阳神拉给他的，所以前面管它叫拉之眼，也不是说不通。但荷鲁斯之眼这个名字才是更主流的叫法。看完护身符之后，我们立刻进入第2单元的护身符与魔法小主题。这边的墙上展示了木乃伊的制作流程，不过对于我们这些游客来说，这些知识也就是随便看看，估计我们没什么学以致用的机会。下一件展品是塞萨贝鲁女士的木乃伊与光果，这是一件货真价实的木乃伊，她用的木乃伊盒是用西克莫无花果树做成的，她在《枪炮、病菌与钢铁》一书中出镜过。另外展牌还说她胸前有一个绿松石与幼纱珠组成的织网，不会是这个吧？这哪能看出绿松石和白色珠子的质感？现在我们来看棺盖的其他元素，其中最清晰的元素就是脚底板的这头红牛，它就是古埃及的神灵阿匹斯，而双腿之间的立柱便是一个铭文柱，其字迹已经磨灭殆尽了。中间的位置则是逝者被装入棺木的场景，再往上是古埃及的诸神在引领逝者走向彼岸。下一件展品是塔赫鲁的外观，关主塔赫鲁是一位宫廷官员的女儿，她也有女主人的头衔，意味着她拥有自己的财产。其铭文位于棺材的外沿，它和传统的象形文字很相似。棺材内部的两侧画着2位女神，其中头顶篮子的这位是生育和死亡女神奈芙蒂斯，这是唯一能看到篮子的角度。另一侧则是母性与生育之神伊西斯，棺座脚底板的位置则是太阳，底部则是冥界之神奥西里斯的水鹰头形态。至于塔赫鲁外观的棺盖，现场我没有看到介绍。根据我个人的观察，棺盖上的内容是以铭文为主，其脚面上的铭文以及脚底板的铭文是最为清晰的。然后我们来看点好看的，看这件蓝色幼纱圣甲虫，它也是护身符体系的一部分，其原型就是屎壳郎，而它每天所推动的圆形粪球则被古埃及人视为清晨的太阳盘，可使逝者重生。此外还有一些心脏圣甲虫，其腹部是刻有铭文的，一般被放在亡者的身边，以帮助他们的心脏来通过冥神奥西里斯的善恶审判。这是博物馆的原画啊，奥西里斯审判心脏的版本我以前很少见到，平时经常见到的说法是心脏的审判者不是奥西里斯，而是死神阿努比斯。如果人生前作恶多端，他的心脏就会比羽毛更重，这颗心就会被鳄鱼神阿密特吃掉，逝者便无法重生了。反正本次的展览把这2个说法都列出来了，大家兼听则明就好。后面是一大组吊坠，造型总体来说比较写意，但也各有寓意。比如这件2指吊坠，它很像一个割开的伤口，所以就放在木乃伊取出心脏的切口附近，寓意为促使其愈合，这想象力也是没谁了。然后我们来看下一组，这一组全都是护身符，其中是以心形护身符为主。古埃及人对心脏的认知咱们刚才说过了，这里不再赘述了。此外还有荷鲁斯之眼护身符，它刚才以多种名字出现过了，但荷鲁斯之眼才是它最重要的名字。至此我们就看完了1楼的全部展品。通往2楼的楼梯光线特别明亮，如果人走进去就有一种一步步通往天堂的感觉。2楼开头的这个小章节叫做永恒之美，说的是化妆的事儿。在古埃及不仅人要化妆，甚至连他们的神灵也要陪着他们一起化妆，至少这些神像我们一眼就能看出来他们是化过妆的。但如今的某些妆容反而就不太好认了。哎，你今天没化妆是吗？你们男生分辨一个女生化没化妆就看口红是吗？是，我今天化了个全妆。这个展厅的头号重要展品是一个小女孩的木乃伊与棺椁，木乃伊下边就是棺椁，棺椁上这一长条的图案是42位参与亡灵审判的神灵。这棺椁的长度只有1米，而木乃伊本身的长度甚至都不足1米，证明小女孩去世的时候年纪是非常小的。但木乃伊棺盖的形象拥有非常明显的成年女性性征，这其实是她的父母所想象出的她长大成人的样子，而且棺盖还用了非常粉嫩的颜色，这在古埃及的木乃伊
夷棺椁中是并不多见的。棺盖的造型做得很精美，衣服的褶皱都做出来了，其脚下的彩绘是2个被捆绑的俘虏，看他的手臂上还戴着金环，手指上还有金戒指，手下边画的是荷鲁斯之子，一边俩，两边4个，头饰上面有大大小小的金珠子，耳朵还有耳洞，以前大概率是有耳环的，证明他生前的家庭条件是非常优越的。然后我们来看一些零散的饰品，有2个手镯是用滑石做的，这是一种较软的相对容易加工的材料，后面是一组医美用具，当然这不是用来动刀子的，而是用来调制化妆品的工具，但理念也很超前了。后面是几件颜色鲜艳的饰品，这些都是用珍贵的材料所制作而成的，所以这些东西也都是富贵阶层的专享。再看下一组饰品，这一组被摆在 C 位的是一个釉纱材质多排项链，这是给木乃伊用的饰品。不过另一个珠串是用多种各地宝石串联而成的，它看起来要更珍贵一些，因为这材料不是能轻易获得的。最后看这件女人的木雕像，她其实是穿着衣服的，但是非常紧身，可能这就是瑜伽裤的祖宗。我们总说时尚是个轮回，可能从那个时代开始就已经轮回起来了。下面我们进入第3单元神与人，其中的首个篇章就是世界、神与人的关系。开头率先介绍的就是底比斯3神，分别为父亲太阳神阿蒙、母亲天空神姆特以及儿子月亮神孔苏。而这边展出的很多文物都是沙波提俑，它是一种小型的造像，其中比较典型的样式是做成木乃伊的形状，并将死者的名字以及亡灵之书的内容写在身上，待会儿还能看到亡灵书实物呢。而在眼前的沙波提俑中，有一件方解石材质的很抢眼，它明显比其他的要昂贵一些。后边还有一组4个的沙波提俑，材料是绿色釉纱，这是古埃及人的一方水土养一方人，埃及话说给埃及人。旁边这个穿半身裙的沙波提俑身份是监工，前面那4个代替逝者劳动，这个则代替逝者监工。再往后是一组小型神像，这边有奈芙蒂斯女神跪像，刚才在棺材内部角度不好看不清楚，这次头上顶的篮子明显就清楚多了。另一侧的跪像则是刚才画在棺材另一侧的女神伊西斯，她是冥界之神奥西里斯的妹妹和妻子，也是法老守护神荷鲁斯的母亲。而对面的一组雕像也是和神密不可分的，比如这边的各种鸟兽雕像，它们要么是神的化身，要么是神的随从，总之多多少少都能和神扯上关系。此外就是3尊奥西里斯像了，他生前曾是一名法老，后来被兄弟赛特谋杀分尸，但被妻子伊西斯拼到一起做成了第1具木乃伊，然后他又被阿努比斯主持复活，最终成为了冥界的主宰。然后我们进入下个屋子，开始看下个章节守护与永生。我们能在这个屋子里看到大名鼎鼎的亡灵书，早期版本的亡灵书是古埃及祭司的葬礼经文，后来加了很多逝者的铭文进去，所以流传后世的亡灵书，它既是文学也是历史。博物馆中所展出的亡灵书实物只有1页，年代则为公元前3世纪到前1世纪。可惜古埃及文字我不会读啊，不然我非得现场来一段不可。相比较而言，这边的木乃伊果布理解起来就比较简单了，其中有木乃伊的制作流程，还有逝者在跪拜冥神奥西里斯。所以说图片永远比文字更直观，哪怕是跨越了种族与文明，看了图片也能猜到一些。后面是冥界生物浮雕，其实这浮雕4周都是铭文，只有中间的猫才是冥界生物，他们守护冥界时是一视同仁的，无论逝者是谁，只要不能准确说出这只猫的名字，就无法通过它守护的大门。走出这个展厅，就来到2楼的最后一个区域，这边展出的文物中，奥西里斯浮雕仍然是很抢眼的，只不过此处的浮雕并不是冥神的形象，而是法老的形象。他头上戴着王冠，左手握着一根弯钩，这本是牧羊人的牧羊工具。既然他是古埃及人的牧者，那这个就相当于是权杖。他右手握着的链夹是打鼓工具，象征的是埃及土地的富饶。下个区域展出了很多木乃伊盒上的图案，其中就有带羽翼的女神，也就是刚才反复出现的伊西斯。这时候我突然发现，前面的木乃伊棺盖上这个带羽翼的女神至少出现了2次，推测那些也都是伊西斯的形象。在文物之外，这个区域还展示了古埃及诸神的守护党旗，各位可以找找自己的。然后发现我们俩共同的守护神就是母狮神赛赫美特，因为我们生日很接近，至此我们就逛完了一整个的2楼。现在我们准备登上3楼了，上面还有少许的展品。现在我们进入第4单元木乃伊与永生。看这件木质棺上的头顶鼓鼓囊囊的全是假发，另一侧则是木质棺上的脸，这些都是人形棺的重要构件。附近还有一件方解石材质的头枕，古埃及人为了保护发型，所以拿这个当枕头。
但这么窄的枕头睡起来得多遭罪呀！此外，附近还有一个装有内脏的木头盒子。制作木乃伊时，内脏是需要掏出来的，而且还要分门别类保存好。这个盒子确实也是如此，它的内部分了4个格，分别装肠胃、肝肺的内脏罐子。现场也展示了内脏罐子，其中半数是方解石材质的，另一半则是石灰石材质的。此外，我们发现这些罐子的盖子都是形态各异的，有的是人头，有的是兽头，这其实就是荷鲁斯4个儿子的形态，他们4个便是肠胃、肝肺的保护者。然后我们进入下个小章节，尸体的保存。这里展出了一些小型的动物木乃伊，有一只是用鹰做的木乃伊，外形是清晰可辨的，起码还能变出鹰钩嘴来。另一个说是带原装裹布的鳄鱼木乃伊，先不说它这原装裹布为什么这么新，主要是它裹得太严实了，根本看不见木乃伊在哪儿。后边这几件青铜器分别是蛇冠和蜥蜴冠，这2种动物一般被视为古埃及神灵阿图姆的不同形态，所以它们也会被做成木乃伊，被装进这些青铜棺内。当然了，动物木乃伊绝不仅限于这些，附近还展示了拥有3000年历史的小猫木乃伊。根据专家考证，这些是街头商人做出来，然后被人买走之后葬下的，据说用纱布裹得大一些，还能多卖几个钱。而最后一组文物都是属于木乃伊的零散物品，其中有一件蛇板比较特别，它是帮助逝者在另一个世界说话的工具，简直是太齐全了。再往后是文创区了，这些消费项目不是我关注的重点，所以随便给大家展示一下，不做详细介绍了。在文创区的出口，记得扫码领个免费明信片，不知现在这活动还有没有。至此，我们就逛完了一整个的古埃及展。我们能从眼前的这些古埃及文物中看到古埃及的丧葬习俗，而这一切又和古埃及的众神信仰息息相关。他们的众神体系是真的乱，不同地区的神灵体系不一样，不同时代的神灵体系有变动，而且有的法老还搞事情换主神，这得点名表扬阿蒙霍特普4世。主神阿蒙待得蛮好的，你把他换了干什么？你告诉我。下一任法老一上任就换回去了，你倒告诉我怎么解释呢？神都不要了。当然了，对于我们国内的游客来说，平时看展览时能接触这些元素的机会其实并不多，所以一旦遇到这样的展览，就趁机看一点、学一点、记一点。我们可以透过这小小的窗口，触窥那宏大神秘世界的冰山一角，这也是一种不一样的体验了。看到这里的朋友，记得一键3连加关注，和徐工一起读城，一起旅行。